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5月3日。今天看到人民日报发布了一个重要消息，也就是出台了国家安全部2021年第一号令，给大家看看啊，反间谍安全防范工作规定。啊，冠冕堂皇的这个白纸黑字啊，搞了这么一个这个法律文书啊。这新华社是北京公布的，国家安全部公布了反间谍安全防范工作规定，以下叫规定，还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安全部2021第一号，自公布自日起执行啊，这4月26号，这个法规可不是一般的。为什么呢？你想，在中国这个社会，国家安全部下面是省里有个安全厅，厅下边有市里有安全局。那安全局那些特工啊，以前我都是不了解啊，因为做那记者工作都看的是光明面，人都把那个好处啊就展示在给记者面前看，长此以往呢，你这个报道只能讲人好，不能讲人坏，这样就在脑袋也形成一个思维定式啊，仿佛到处是莺歌燕舞啊，到处都是光明啊，到处都是笑脸，都是成绩等等，有的时候也能发现一点虚假的啊，那也是这个都普遍存在的数字造假等等啊。但是像这个出了事儿，就像我本人来讲啊，因为上个世纪遭受这个薄熙来的政治迫害，被大连市国家安全局抓起来啊，第一站就是关押在这个大连旅顺海军基地看守所里。他为什么关到那个地方去？因为这个大连市国家安全局啊，党委书记叫车克民，车克民过去是海军的，海军基地的。他这个怎么认识薄熙来的？薄熙来经常爱和部队拉关系啊，他这很早就想搞笼络军队，就想搞这个控制军权，经常到那个海军去。到海军部队有人接和送啊，有的时候他就让那个王师傅送，就王胜利是他的司机。有的时候他有些事也怕王胜利知道，他就用那个海军那个。给他找人送他回来，回金县。那时候他是金县县委书记啊。这个车克民呢，就攀上他了，就送他，送了几次以后就巴结他了。薄熙来就把他提拔，一路提拔，最后啊，这个人既给薄熙来做饭，又给他开车。这个人听话老实，嘴比较紧，就给薄熙来干什么，办这些请客送礼啊。找小姐，反正就这坏事儿，他做，他嘴紧嘛。后来给他提拔一个大连市国家安全局党委书记，薄熙来当了市长的时候，就给他提拔书记。但是薄熙来和市委书记于学祥闹矛盾，于学祥属于共青团派，他俩有矛盾。矛盾的时候，就于学祥接任大连市人大常委会主任。那个安全局的局长啊，你必须经过人大这个要走程序。这个于学祥就不同意才能操控人大，就不让这个车克民呢当局长。他为什么不让当局长呢？因为他知道啊，薄熙来要如果把这个人安排到安全局局长啊，就会利用国家机器打击政敌，包装虚构这所谓的间谍案、特务案啊，整肃他不喜欢的人。就于学祥比较正直，他就不让他通过，不让通过，薄熙来也生气，就把这个车克民呢提拔为安全局党委书记，就让另一个人，那个人是辽宁大学外语系毕业的，叫万国涛啊，万国涛是我太太的同学，不是一个班级的啊，一个年级的，我太太也是辽大的嘛，我是历史系毕业，我太太是外语系毕业的嘛，那个人在学校就好打情报、走情报什么，领导喜欢，毕业以后就到大连安全局工作了，爬上了。这个安全局的局长，为什么当局长？他巴结这个车克民，也就变成什么？这个安全局变成了原本是国家安全局，就变成了为大连的政治斗争服务的这个反间谍组织了。所以2001年呢，我是2000年12月4号被抓的，2001年的这个就是起诉我那个起诉书是001号，我记得特别清楚。他全年就办了这么一个案子，把我这案当成一个特务间谍案的，想给我打成特务间谍。
我什么组织没参加，他就想办法想方设法就想整我，扣不上帽子，因为我对政治一般人别人都了解我不太关心政治，什么组织我不愿参加，开会我就头疼，但我喜欢写点什么东西，就写文字出事的。我要讲的什么，就是说由于中共这种体制啊，无法限制官员的权利。你想一党执政，在北京中南海是习近平是老大，你在大连那不就是当年就是薄熙来就是老大，你想他家都不做饭，吃饭呢要大连宾馆大连饭店呢这个戴丁京给他做，别人做他都不吃，戴丁京是国家一级厨师嘛。我跟他也非常熟，因为那小城市就六七百万人口，你想我干了18年，说心里话那不都低头不见抬头见，哪个领域我基本上都有熟人，我也交朋友，那时候杂七杂八什么朋友都交。就老戴就讲啊，薄熙来他别人做饭的嫌脏，他就吃他的饭，他家连饭都不做，那特权高的。所以这个安全局自从了这个车克民当了安全局局长以后啊，万国涛就是个白当。他就变成什么，变成一个像这个明朝那个东厂西厂呀，一个什么，一个打击政敌对边境政治迫害啊，这样一个组织了。这个组织绝对是无法无天，那你就想吧，这个挂的车牌子出去办事全都公开化了。你想安全局按照人们想象是特务，应该是隐藏隐蔽战线，不是。你看那个郑义强在大连这个商场上，就这个交际圈子里提起小郑，就在那个年代啊，没有不知道的安全局特务小郑天天在谁家做的，经常在那个陶艺大师这个邢良坤家里做上宾呢。你到了晚上，凡是大连那些饭店好的饭店，你经常看到他吃饭喝酒啊，就天天那样，谁都知道安全局的，他公开身份。他老婆是做那个纺织品生意的啊，有一个日本的华侨就跟我讲，说这个就小郑啊，就偷听他的电话，知道他做什么生意，然后就逼迫他，这个搞这个经济方面的利益啊，就逼这个老头。我到现在还有一照片，我这个老头，我采访这老头，我拍了张照片，到现在我还有。我要讲的什么？就这个权力啊，就是不受制约。已经使这个就是安全这个反间谍机构啊，变成了个什么内斗的工具了。我讲这是因为什么？只讲大连呢，我承担法律责任，我亲身经历的。别的省市自治区我没有发言权，但是我认为你搞这么一个反间谍安全防范规定，里边讲的挺好的。你就看里边这些条款吧，你这个条文写的挺好的，你叫这些反间谍人员。这个隐蔽战线的人让他们给他们这么大的权利，他们都干些什么？你看他们审讯我的时候，因为时间久了，办我这案办2年半，你想想，就才判刑啊，都混熟了。就这些人，这个王福全啊，彭东辉，这个郑义强、林刚，这我太熟悉这些人的这个嘴脸了。你看一个说表面是什么安全局的反间谍机构，全办私活，自己都公开讲，跟你熟了都讲，说我们这几个哥们儿，我们这几个哥们儿怎么样，完全是一个就是薄熙来整人的一个工具啊。薄熙来利用他们都是干嘛呢？跟踪监听骚扰这些政敌，打击的政敌像于学祥，这个曹伯存都是他整个政敌，高资啊，这个我一时都想不起来，太多太多了。你看整了多少人，整了数十个冤假错案呢、给很多企业家，就是因为给这企业家给打成这个经济犯罪分子，就是因为他们和于学祥关系好，给于学祥办事儿。你看天天渔港那四个兄弟抓进去，就不就因为他们和高资关系好吗？这个全都是这个内斗，根本就和这些欺骗老百姓报纸上讲的完全是两回事儿。你就他不用别，他对我这个精神折磨吧，就是先逼迫我承认是台湾特务，我还没去过台湾，我从来没去过台湾，实在找不着证据，就是美国中情局特务，我也没去过美国，
我这个人就是也是，你想这一生是个土记者，实际上就基层的一个记者吧。然后大连日报啊，然后在新华社、大连支社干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就到了这个应聘呢，香港文报成立，我是这个就招聘这么个人才，这个这一生就是写这么几篇文章，一笔名呢就揭露了薄熙来家族的一些事，腐败问题。再加上他个人这个施政当中的缺失，你比如说苏军烈士纪念塔动迁风波这个事儿，那是我写的。他打击报复我，他到什么地步呢？他能给这个就《大连日报》曾经在2001年，大家可以查看，就头版头条，2001年的，就是2001年的，他是2000年底抓的我，2001年年初的时候，《大连日报》的主题啊，好几天都是什么呢？就是头版都是这个，就是反间谍。你不用你去看，你查看了，就是特务间谍渗透大连啊，造谣诋毁大连的形象啊。其实他是干什么？就是要查找，就是说谁在香港《前哨》杂志以笔名发表文章，批评他了。他不告诉这些大连老百姓这篇文章怎么回事，他讲的是怎么反间谍。而且还有一次呢，他就为了恐吓大连这些这个新闻界，那时候他是查找谁写的东西，刚开始我不承认嘛，是吧。他就在这个大连的医学院呢，他抓了一个就是这个是教授还是科研人员啊，就以什么那个人就是说他这个安全局啊，抓完人以后告诉说，我们找你谈话，你不能告诉别人我是安全局的，说你告诉别人我透露我这身份就是犯罪。那个人也不知道，那个人就跟别人讲说是安全局来找我谈话，一传开了以后，他就把那个人判了是9个月。大家可以查大连日报有啊，那个标题叫什么，不该说的不要说。不信大家看，是大连日报刊登的很大的标题啊，他这个其实叫恐吓，就是这些制造薄熙来家族腐败徇私枉法这负面新闻的人要闭嘴。你看他就利用这个国家机器反间谍这个机构，你说这个机构是干什么？是抓这个特务的，不是抓政敌的，也不是抓言论人士，谁批评你你就给当整个间谍。所以我看到这公安部啊一号令啊，我就觉得中国这国家不能好。为什么？你想这个一党执政啊，都是这个体系，哪个城市一把手强权人物啊都能给别人加个罪名。然后呢他这个国安法一颁布以后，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？他抓完人以后，他以涉密的这个理由啊，他这个不公开，他一不公开暗箱操作啊，就是他们这伙人说了算，他怎么编造怎么是啊，他能整死你。你想我是一个地方工作的这样的一个记者，他给我第一站给我压在旅顺海军基地看守所，就我住那个第一个看守所那个墙上啊，就刻的那些字啊，就都是那些关押那些部队的那些将领。你比如说现在抓了宋学，肯定就还抓我放我这样地方来，五六平方米小屋，露一个洞，外面一个狼狗啊，24小时叫，你根本休息不好。两个小战士拿枪在外边守护着，他告诉你叫什么叫代押，就是你不是我们这，我们是代替别人押。然后把你这个名，你不叫江云平，给你随便起个名，叫孙念。因为以前我在大连日报文艺部工作的时候，曾经写过这个散文呢，包括文学，这个笔名叫孙念，因为我妈妈姓孙嘛，就纪念我妈妈，我写她知道。他这个就是说就手中滥用这个手中的权力啊，你都难以想象他们那种猖狂程度啊。他和你谈话时都讲，那你得罪薄熙来你这一生就完了，你死路一条。说为什么？薄熙来很快就是马上就是省委书记，文史任就在下去，再往上走你就知道就是国家最高领导人。你现在写这个东西，写这个薄书记，你这是这样讲吧，你只有死路一条，谁都救不了你。所以这个车克民呢和我谈了好几次，是老姜啊，谁都救不了你，你是死路一条。我都没想到有一天我现在活的还来了加拿大了，我就想他那个嘴脸呢，我就闭上眼睛看到他们那种猖狂啊。为什么猖狂？就是因为有这个
反间谍安全防范规定，类似这样的法律条款给他们惩的这些人呢得意忘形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在一党执政下啊，这个权力这个东西确实是太可怕了。他用这个权力，你想可以做任何事，监听你的电话，跟踪你，骚扰你，恐吓你，威胁你，拘押你，拘押以后给你放到旅顺，谁不知道你在哪里，家里人也不知道在哪里呀、啊，是吧？把你名字一换，如果你死了的话，他随便找个理由说你自杀了还是怎么样，他随便编呢。就他们这些人呢，你都不知道就当时就猖狂到什么程度啊！我现在难以想象，就是2012年伯吉莱倒台以后啊，他这些小兄弟是什么表现，我不知道啊。我只是从媒体上看，说这个车克民判刑了，说后来改了名字车魂啊，就不知道是不是这个人啊。假如这个判刑这个人压在这个吉林省铁北监狱啊，那就是这个人。但是他当年啊，就跟他一起作恶的人，就办我这案子啊，就数十人办这案子。你想，就这么一个案子，过拘押了，看守所是2年半。一直到释放还是他们这些人管我。2006年我释放以后，你看这个王府全和彭东辉两个啊，到我那个街道，我是那个叫迎春街道嘛，啊，日新街道，西岗区日新街道，他到那个社区去找那个曹书记，就街区那个书记，告诉我说这个特务回来了，他的事还没完，我们现在就是还有证据正在追查，他是台湾特务或者是中情局的特务，你看他骗这些社区的人啊，看着我，告诉我邻居我是特务。我邻居他跟我熟，你要这么多年没看着我，问我他大哥你是特务吗？给我气的，你知道，给我整个特务。因为什么？他知道这个东西，你给他加个特务，老百姓啊，以前就在文化大革命以来啊，就给老百姓这个脑袋留一个就思维定式，特务就特别坏，谁都警惕，谁都不愿意和你交往，谁都怕沾边儿啊。只有这个就是邻邻居居都很多年在一起熟悉了，后来一点都知道原来这个记者写薄熙来的事，后来都知道了，就跟我讲，都是大哥他们太坏了，他来告诉我们说你得看好了，说不看好说我容易向海外发电报啊，电府什么党啊，传递什么国家机密等等，全是这套东西。所以我今天看啊，这个2001年1号的这个国家安全部这个规定，就知道二次文革又来了。薄熙来倒了，又来了什么？习来了，习近平也是一个类似和薄熙来一样的人物。你只要是得罪他，就他下边这些弟兄们能整死你，都能把这个肯定的给你打成间谍特务，不打成间谍特务誓不罢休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是政治体制的原因，你换了谁都是一样，只要是这种制度，一党做这个独裁啊，一党执政再加上个人独裁，这个是非常可怕的。你想薄熙来差一点啊就竞争过了这个习近平，他上去当总书记，他上去以后和他一样，他俩是哥俩哥兄弟，他为什么他在这个薄熙来在重庆唱红打黑，习近平去捧场，那不是偶然的，他们俩都是一个本质，都是什么呢？这个红二代纨绔子弟，爬上来以后啊，都不学习这个他，都忘了他爸爸这个受那个难受那个苦，不进行政治体制改革，都学习什么？学习康森整别人，因为他觉得我爹被人整，是因为权力不够，今天终于权力到我手了，他无所不用其极，所以呢，尽管你下发这个什么反间谍这个条例啊，下边那个31个省市自治区那些大大小小的薄熙来啊，新的薄熙来，这个都是摇身一变成了这个忠诚于习近平的战士了，同样是整人呐、啊，我跟你讲够狠，都是一样的。所以这个共产党这个体制，它黑暗在哪里？这个党的领导干部，你想他这管司法、啊，他手里有控制攻坚法司加安全局啊。又控制什么意识形态，然后媒体给你一编造啊，你就成了这个特务和间谍了。就多亏上个世纪这个薄熙来，这个不是他心不够黑，是他的权力还不够大。因为那个时候正赶上什么，赶上胡温时代了，他等把我送到监狱就为2001年了，进入胡温时代了。胡温时代的时候，他的支持他的人是周永康，但周永康毕竟还比较这个对这个胡锦涛、温家宝，
他得给点面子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他对我这个时候他没下一个死手，原本他是准备叫直接给我干死，你知道吧？他并不是像别人说的，哎，他给你放水不是他放我的，因为我这个机遇比较好啊，就是我是2001年进去的嘛，你想想，判刑的，2006年放出来，正好那时候是李克强是辽宁省委书记，李文喜是省公安厅厅长，那时候。你想我投稿给这个出来以后啊，我投稿给一个人搞那个书法展，我投稿说获奖了，这个半岛晨报还报道，放到一版报道，为什么他报道？因为半岛晨报是辽宁日报办的，辽宁日报那些人呢都恨不起来，他们是文史镇的那个帮派的，他都知道我出来以后，他故意用这个方式，就是说等江一平一个江一平获得书法作品展，一等奖。就告诉别人我放了，是就是为我这个鸣不平这个意思。他为什么敢鸣不平？那时候辽宁大部分是文史镇的嫡系，薄熙来都恨薄熙来，但是薄熙来那时候不到商务部当部长，后来到重庆当市委书记，他处于劣势。说如果不是这个情况，像现在你要如果得罪了习近平，那就是死路一条，那绝对的。他下边人就会按照现在的所谓公安部2021号1号令啊，给你整死，这都是捏死蚂蚁一样啊。所以我今天讲的什么意思？就时间有限，就是权力不受制约，就共产党整人呢、啊，就冤假错案遍地呀、啊。所以这是非常可怕的一个所谓规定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个不祥之兆啊。一个什么呢？如果习近平连任三任四任的看法，就是北韩呢、啊，文化大革命的升级版呢、啊，无数的人将蒙受不白之冤、啊，这是中国的一个啊，绝对的是一个悲剧啊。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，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，谢谢，再见。